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主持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会议指出，3年多来，我国抗疫防疫历程极不平凡，2亿多人得到诊治，近80万重症患者得到有效救治，新冠死亡率保持在全球最低水平，取得疫情防控重大决定性胜利，创造了人类文明史上人口大国成功走出疫情大流行的奇迹。各位看到了吗？开始树碑立传了。昨天，也就是2月16号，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在北京召开会议，听取疫情防控工作的汇报。在汇报上，习近平发表了重要讲话。这讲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过去3年，中国的这疫情防控工作走过了不平凡的道路，创造了人类文明历史上一个大国完全走出疫情的奇迹呀。应该说，群众是接受的，措施是有力的，成效是巨大的，所有的决策、政策调整都是完全正确的。总而言之，一句话吧，就是从一个胜利走向另外一个胜利，从一个辉煌走向另外一个辉煌，从一个奇迹走向另外一个奇迹，是吧？大家都知道，共产党一贯都是这个调门。过去70年，不管他自己的工作遇到多么大的失败，总而言之，都是一个成功走向另外一个成功，不可能会出现工作中间有失败、有错误的。就包括像10年文革，人类历史上的浩劫。那华国锋上台的时候说什么？说文化大革命是胜利结束，以后说不定每隔7、8年还要搞一次，是吧？那邓小平上台之后要否定老毛，搞了一个建国历史问题若干问题的决议，最后也不过说文化大革命是毛泽东个人错误发动的，是吧？对党和国家造成重大损失的一场浩劫。就是把这样一场这个中国共产党动员起来在全国范围内造成的巨大损失的这么一个运动归结为毛泽东个人的错误。他从来没有想过，其实正是中共的决策体系才是导致文革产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至于那些天灾，那都是多难兴邦；至于那给人民群众造成的各种伤害，那都是他们的勋章。至于这疫情防控过程中所造成的种种人间悲剧，那都是他们的丰功伟绩。这一刻，我们的目光投向北京中南海，党中央正运筹帷幄，指挥我们向病毒发起最后的总攻。坚定信心，同舟共济，科学防治，精准施策。方舱医院真神奇，治病救人讲无忌，医生护士才艺多，各领病人来一曲。你叫一段黑走马，这就是共产党的论述逻辑嘛，是吧？但是我看他人民群众并不是特别买账。你想想，过去3年，中国人经历了这个疫情防控这3年，多难呐！多少人生离死别，即便是自己离开人世的时候，可能自己的亲人想见都见不到一面。多少家破人亡，多少人的投资失败，多少人因此失去职业。那么这些种种苦难，跟这个所谓的丰功伟绩之间，到底是什么关系呀？人民群众真的能接受吗？这个新闻昨天上了新浪微博的热搜第4名，但是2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就给拿下来了。为什么？我觉得就是老百姓不买账。就是央视的这条新闻，你去看下面虽然它转发也有1万，是吧？评论呢也有不少，点赞有3万，但是你看一下，全部都是高度控评的。就平时那些小粉红，我一看没有几个人去到那去点赞，只有一个那个臭不要脸的那个金灿荣在那种转发了。平时那些七四党或小粉红很少人去点赞转发的。为什么？就是我认为，其实就是他这样的一套为自己这个树碑立传式的歌功颂德现在的老百姓真的发自内心接受不了，因为人们还没有忘掉这个苦难，伤口还新鲜着呢，那个痛感还没有消失。当然了，在中国内地就是关于这个疫情过去3年的这个防控措施这就算是盖棺论定了，其他人不可能有其他结论了，媒体也不可能讨论。
但是我们今天想来就着这个话题来讨论一下中国过去3年的疫情防控的情况。目前我们上海没有封城，现在也不必封城。基于当前上海的疫情形势，我们将根据区域风险，咱们也就下定决心封上3、5天啊，封上1周，不行吗？不行，为什么不行？我个人觉得中国的疫情防控大概过去3年分为4期，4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就是2020年的1月23号，以武汉封城为标志，持续了76天。第二个阶段就是武汉封城结束之后，一直到上海封城期间，这个也就是去年的4月份，这中间有2年左右的疫情相对平静期。第三个阶段就是以上海封城为标志，一直到去年的12月7号，全国各地此起彼伏的这样的一个所谓的封控期。第4个阶段就是去年12月7号，然后突然放开了，然后呢，全国各地以那种海啸般的过风，迅速的形成一种医疗挤兑，然后大家也都知道太多抢药，很多人在这个过程中间由于得不到及时的救助而失去了生命。但是呢，最终换来的是这疫情快速过风之后呢，确确实实也就结束了这4个阶段。这4个阶段怎么看我觉得第一个阶段呢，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就是信息当时没有得到有效的处理，有瞒报，反应也不迅速。大家都知道李文亮的事件呈现出什么？就武汉市的基层医院发现疫情最早的时候是2019年的12月份，但是到1月23号封城，这中间有将近1个月的时间。这1个月的时间，在整个疫情决策过程中间，基本上是没有有效的决策，没有有效的科学决策，最终还是通过一个个人跟习近平之间关系不错打了电话，才导致了1月23号封城。也就是说，这个体系基本是失效的。第二，就武汉封城期间确实造成了大规模的人道灾难。当时以方方日记为代表记录了武汉市民在封城76天的经历之种种。敲锣女，许多人是吧？有病到医院得不到救治，就在那个急诊室的地上躺着就失去了生命。还有许多什么血液透析的患者就死在家里面呢，真的是惨不忍睹。这个武汉后来公布整个疫情期间死亡大概也就4000人左右。我个人觉得这个数字肯定是被低估了，是吧？但其实数字是一方面，更重要的是体现出来这个阶段中间那些个体生命的被忽视。但是呢，如果要从好的方面来讲我个人觉得那个阶段的这个防控措施中间，方舱医院算是一大发明。因为当时武汉在防控过程中间发现这么一个问题，就是这些有重症的，你想办法把他送到医院里头去了，但是没有重症的那些人呢，如果放在家里，放在社会上，他可能会继续扩散和传染，那么疫情你就很难控制得住。所以后来武汉紧急决策，开始造方舱医院。这个方舱医院的决策呢，后来在疫情防控的第1阶段被证明是有效的，它在快速控制疫情方面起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我觉得这是中国疫情防控过程中间的经验之一。那么经过76天的封城，武汉市的疫情下去了，全国各地封城的城市也陆续都解除了。但紧接着呢，由于中国的这些病毒传到了这个西方国家，日本美国欧洲这个时候疫情开始严重了。中国由于采取了非常严格的出入境的管理措施那么有2年左右的时间，中国这边呢相对比较平静，而其他国家比较乱。然后中国的经济又比较好，因为可以生产口罩、生产防护服、生产呼吸机，就给人一种风景这边独好的那么一种景象。所以你可以看在2020年的下半年一直到2022年的上半年期间中国很多网民在网上确实认可中国的防疫措施，尽管在这个期间先后出台了控制人个人自由、采集信息的一系列的措施，比如说健康码行程码甚至就是说一个小区的保安、一个居委会的工作人员都可以决定你是不是必须待在家里面。但是由于经济还不错，所以很多人认为呢可以忍。但是第3个阶段是一个决定性的，在我看来，就是以上海的封城为代表，
整个中国的民众啊，对这个防疫政策的这种认可程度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我原来昨天就想送给你的，为什么呢？因为我怕这个大家相互感染。对。但是呢，今天我想了想，因为病毒呢都不会死人的，要饿死人的。这个楼你看都还没有封顶，进来了以后就所有人先抢被子、抢床。修完一下，那你告诉我哪里厕所？我不知道，我不是大白，我也是来隔离的。这种是连床都还没有支起来的，人家就直接睡地上了。那你们发不发物资？你发不发物资？你等通知，等通知，我们都快饿死了。我们在锁门啊！火灾怎么办？你告诉我火灾怎么办？火灾怎么办？我的孩子发烧了，阿姨，你们在哪？不好意思打扰你。因为从2022年的时候啊，整个疫情防控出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显著的这个趋势扭转。一方面，疫情这个病毒本身发生了变异，从最早的那个武汉病毒株到那个德尔塔，最后又到了这个奥密克戎。奥密克戎的传播性非常强，但是致死率、致病性它开始下降了。另外一方面，有效的疫苗和药物被研发出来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世界各国开始陆陆续续都开始放开了。但是在中国呢，这个时候呢，由于奥密克戎的传播性特别强，过去的那种动态清零的措施开始失效，全国各地开始此起彼伏的发现这种所谓零星的病例，最终还是采取这种封城的方式。为此，民众付出了巨大的代价，所以很多老百姓开始对这种疫情防控措施开始产生怀疑。最显著的特征就是以上海这样一个国际化的大都市为代表，他们对这种防疫的措施不认可，不仅仅是普通老百姓不认可，包括上海市的疫情防控部门、基层的政府工作人员也不认可。123我也打过了，110也打过了，对吧？我知道您都打过了，您看有结果吗？是没结果。我也不知道他们到底在考虑什么事情。李老师，我真的很无奈。我比你更伤心，因为您仅仅是一个家庭，我看到的是无数个家庭。对，你所谈的一切，我真的很理解。你的情况，我以书面的形式都已报过，电话打过无数次。谢谢你。对不起，李老师，我无能为力。哎，真是。自月之声的那个片子里，其实有大量的声音来自于体制内，他们同样无法理解这样的措施在上海开始实施。但非常可惜的是，就上海之后，贵阳啊、成都啊，包括天津啊这些城市，甚至包括新疆啊这些城市，此起彼伏的开始变本加厉搞这种封城措施。谁都知道这样的措施没有道理，但是谁都没有办法扭转。这个一直持续到去年的12月7号，政策突然开始解禁。应该说，这个解禁的过程中间我觉得是内忧外患导致的，就是以富士康工人造反为这个标志，说明产业工人、普通的老百姓对这样疫情防控措施的忍耐已经到了极限。第二就是新疆的这些老百姓开始冲出自己的这个被隔离的社区，走到了市政府的门前，要自由。所有的民众对这样变态的防疫措施的忍耐已经到了极限。紧接着就是上海的白纸运动，到北京，到这个武汉。由此，在这种情况下，整个疫情才出现了180度的大转弯，在12月7号这一天突然放开了。由于这个放开的过程中间不是一个有准备的过程，导致了全国立刻经历了一场海啸般的这种过风，大量的老人得不到救治，大家开始抢药，从抢莲花清瘟到抢辉瑞的那个特效药，然后呢，就开始这个信息开始瞒报。大家看到一个非常可笑的现实，在现实生活中，大家每个人几乎都阳了，但是卫计委的那个数值还是一条直线。代价当然就是我们也不知道死了多少人。最终经过2个月左右的海啸般的过风之后，一切都结束了。
怎么看过去3年共产党的这些防疫措施啊？我个人觉得有3点啊。第一点，虽然共产党自己反反复复说他自己的防疫措施都是以人民群众的利益为核心啊，但这都是骗人的。我估计这话说出来，他们自己都不相信。真正共产党的这个防疫措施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忽视个体权利，甚至可以说是以伤害个体权利为前提。大家可以看一下武汉封城期间那么多人道灾难，上海封城期间那么多人间悲剧，看看那个桂林死亡的大巴车上那些人，看看兰州死在家里头那3岁的孩子，看看乌鲁木齐火灾中烧死在自己家里头那些人，这是以维护人民群众的利益吗？显然不是，是吧？他们这个防疫的措施目的是什么？我个人觉得啊，最首先的这个目标是社会稳定，不要出乱子，维护社会秩序，是吧？其次呢，或许可能有一些经济发展为目标啊，或者社会管理方便为目标啊。但总而言之，个体的权利在共产党的管理措施的过程中，从来就不是第一位的，从来都是从属性的，从来都是工具性的。当他认为可以在顺便满足你们这些权利的时候，他可能会帮助你们。但他只要是人民群众的利益跟他的管理目标相冲突，你就是软肋，你就是他们收拾的对象。这其实是最重要的一个特征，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共产党的这个防疫措施啊，它其实跟政治利益绑在一起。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就是他的政治在决策过程中间，他总是考虑各种各样的政治因素。为什么在2022年这一年啊，全世界都正常了，他唯独自己中国在搞的那种变态的防疫措施？那不就是因为要召开20大吗？他们要换届吗？他们要搞权力的这个所谓的传承吗？他就在这个过程中间要以社会稳定为第一目标吗？更何况他们往往会把一个所谓的正常的公共政策、防疫政策啊，当作是自己道路自信呐、制度自信的一个论述工具。它不仅仅是一个所谓的防疫措施了，它要论证中国这面风景多好，美帝这些国家亡我之心不死，然后呢，这帝国主义丧钟已经敲响，全世界人类的文明就看中国，就看中国共产党。所以在这个过程中，你要知道了啊，这个政策本身它就不仅仅是考虑所谓的防疫的那个内容，更重要的是要考量这个政策的调整是不是符合它的政治需要。你想一想，如果你要是随便的调整了，那不就等于向美帝投降了吗？所以你看，疫苗它不用美国的，医药它不用美国的，它要自己搞。然后呢，当美国政策调整了之后，他就不调整，因为他认为他这个对。一旦调整了，就给人感觉所谓的道路自信呢，就没有那么所谓的自信了。那正因为这个所谓的这样的一个政治化，那你想想这个瞒报啊，还造假呀，还有这种种的一些措施就都可以解释了。为什么？因为有一个更高级的政治目标，那你数字的增值性就不重要啊，人民群众的知情权也不重要啊，这个防疫本身的科学也不重要啊，都是为了政治服务的，也包括这些政策的调整，它真的是基于科学考虑吗？显然不是，是基于政治考量。所以啊，这是中国的这个政策啊最大的这个第二个特点。第三个特点就是我们还要承认啊，就是中共啊在过去这3年的防疫措施，它还是有一定的纠错能力。虽然大家非常讨厌它，很多人也都认为共产党基本上也是在错误的决策道路上一条道跑到黑，但我认为至少有2个转折，你可以看到，就是它还是有一定的纠错能力。一个是5月，一个是武汉当时1月23号的封城，就整个这个政策调整是非常快的。其次就是去年12月7号这个政策突然放开，我们做节目做了半年，一直在说动态清零要失败，所有的这些防疫的人员都认为这个政策不可持续，但是一直在搞，最终突然就解开了，那他也没有一条道跑到黑。就是这个所谓的集权体制啊，它虽然决策经常出错误，但是你得承认它还是在有限的范围内可以做到纠错的。这是我对中共的这个过去3年工作的3点认识啊。最后我想说一点啊，怎么来对抗中共的这样一种集体论述？因为中共的这套集体论述啊，说白了就是用一种宏大叙事啊，来抹掉个体记忆。你所有的个体苦难，
你所有的个人的遭遇，相对于所谓的这个宏观的这样的一个目标来说都不重要，所有人都可以被牺牲，所以所有的个体苦难都不值得记忆，只要是完成他那个目标就可以了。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整个这样的一个总结，就认为防疫取得了重大的决定性胜利，在这个过程中个体呢不存在了。但是这套叙述体系在老毛那个时代或许可以，但今天我们当然是不接受。那么我们怎么去面对它呢？在我看来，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要记住那些所有在过去3年疫情防控过程中发生的个体悲剧。如果个体的记忆、个体的苦难都被记住了，所谓的这些宏观叙述也就被消解了，也就被解构了。我过去做节目，我曾经讲过，我很喜欢杨显惠先生写过的一本书，叫《定西孤儿院巨事》。这本书记录的是当年3年大饥馑时代发生在陇西一带那些易子而食的人间悲剧。说实在的，我们现在在讨论当年大饥馑时代多数呢都是一些数字，比如说有人说死了3000万，有人说死了5000万，有人说死了1000万。但总而言之吧，这些数字其实对我并没有太强的这种冲击力。但是如果你看一下杨显惠先生他的那本书记录的那些真实的那些案例，真实的那些故事，你会被深深的震撼。为什么？那是一个活生生的人。同样的，对于过去3年的这样一个疫情，我个人认为，我们对抗中共的这样一种所谓的集体论述，最重要的就是把过去3年我们经历的凡此种种的苦难、个体苦难、个体悲剧，都深深地记在我们心里。当这些一个一个活生生的人，一个一个悲剧就像上海的那4月之争一样，永远被流传、被记忆的时候，中共这套体系就再也没有人信了。这就是我们对抗其实那种所谓的文化暴力文化上的专制主义的最有效的武器，就是让我们的个体情感去战胜所谓的这样一种专制逻辑。我们外国无知老人，没有人照顾，你把我们封着，他喝什么？他吃什么？你把人都逼死了。我妈妈是不是没有了呀？我妈妈是不是没有了呀？求求你们给打个电话帮我出去！我求求你们了，我求求你们了！真的求求你们了，物业我们这些业主求求你们了，你们救救孩子行？哎呀，能不能帮帮这个孩子？求求你们了，16楼，16楼，我们现在已经很缺氧，我们小孩也不行了，快，我们现在太缺氧了。